他是一位可以让白大拿变成红大拿的选手。UFC 总裁为了报幕，不惜全身憋得通红，也要使出伸展的劲，让大家听清楚接下来出场的是谁。他是一位可以让粉丝们羡慕他的爱情而非金钱的选手。八天什么也不干，已经让大多数人的女友感到厌烦。他却有独特的魅力，让女友打好几份工养活自己八年。他是一位可以让十年不败、连赢18场、七次卫冕的羽量级冠军，13秒就入睡，打破了 UFC 冠军战最快终结记录。他是爱尔兰第二个 UFC 选手，第一个 UFC 冠军。他是第一个同时获得两个量级冠军的选手。他是 UFC 出场费最高的选手，创造了最多的 PPV 销售记录，也是唯一跨界打了一场拳击大战的选手。如今很多选手比如铁血纳甘诺都想跨界打拳击，联盟都没有同意。他走路虎虎生风，自信到了天际，许多人受他的影响开始观看 UFC， 甚至走入 UFC， 走路的姿势更是具有传染性。他的职业生涯22战6负，其中的3负是在最后4场比赛中获得的。很多人期待他的回归，重新带上冠军金腰带，再次走出那六亲不认的步伐。也有人持反对意见，大嘴切尔松恩说，这位绰号臭名昭著的选手的冠军之路已经结束，但他并没有意识到，无论冠军之路是否终结，康纳麦格雷戈的故事本身就已经是个奇迹。关注我，接下来让我们一起重温一下这位国际巨星的传奇人生。注意看，这台黄色的挖掘机上面画着一位综合格斗明星，另一面配有“男儿有志在四方，心中有痛不声张”的汉字。很显然，这位爱尔兰拳手已经成为这位中国挖掘机司机的精神图腾。一位靠领救济金生活的落魄少年，如何成长为影响大洋彼岸普通建筑工人的？这还需要从康纳的家庭背景说起。康纳的父亲叫托尼·麦格雷戈，出生于英国利物浦，是一个魅力十足的老派男人。托尼的父亲是爱尔兰人，母亲是英国人。父母离异后，托尼和另外两个兄弟被分给了父亲在爱尔兰的姐妹，并开始了机械师学徒的生涯。学徒们会经常被大声呵斥，并伴随飞舞的扳手向自己袭来。无法承受这些的托尼考取了出租车牌照，这一开就是26年。托尼21岁时跟多年前认识的玛格丽特结婚，住在爱尔兰首都都柏林二区的一套两居室公寓。三年后，他们攒够了钱，便在都柏林12区克拉姆林郊区买了一套公寓。康纳和两个姐姐便出生在那里，后来康纳的威士忌品牌也以这个街区命名。1988年7月14日，助产士说康纳出生时双拳紧握，已经准备好战斗了，将来会是一个拳击手。康纳父亲每次都会跟别人聊起这个故事。托尼虽然不擅长运动，但闲暇时总要带着儿子去看足球比赛。上学后，康纳为当地的球队踢球并表现出色。12岁那年，康纳走进了克拉姆林拳击俱乐部的大门，并立刻喜欢上了这项运动。那天回家还质问父母为什么不早点让自己去学习拳击。或许出于自卫的需要，康纳学习拳击非常刻苦，还经常去其他俱乐部练习踢拳。他的拳击教练非常看好这位勤奋的少年，对他从来没有大喊大叫过。在这里，康纳学到了拳击的基础动作，包括站立姿势、进攻时机以及对比赛的阅读。拳击教练说，如果他坚持练习拳击，本有机会参加奥运会的。当时少年康纳的偶像是穆罕默德·阿里，希望能成为像他一样的拳击手，并在承载着爱尔兰精神的克洛克公园举办全国瞩目的拳击比赛。多年后，康纳还模仿阿里拍了一组照片，只是拳王的梦想随着一次搬家消失不见了。但也正是这次搬家，让康纳认识了生命中至关重要的两个人。这位帅气的老汉炫耀着新入手的保时捷跑车，那是他的儿子送给他的礼物。老汉高兴之余，还给车子上了一个意味深长的车牌号码，尾数188，那是康纳穷困潦倒时每周领取救济金的金额。在康纳17岁的时候，跟随全家一起从都柏林的南郊克拉姆林搬到了西郊卢坎，相当于从北京的盘各庄搬到了门头沟。虽然房子是一个3层五居室，一家五口再也不需要因为上厕所的问题而争吵，但对于康纳来说，需要放弃以前的拳击训练和老朋友们，生活总是有些找不到方向。不想上学的康纳被父母要求做一个体面的工作，水管工学徒就是康纳必须要做的工作。康纳接受了正规的培训，每天早晨5点钟起床，走进气冷的寒夜，一些训练有素和蔼可亲的老员工接到他，再驱车2个小时到工作地点。尽管工作氛围很棒，但康纳却没有一点喜欢，像大多数人一样做了自己不喜欢的工作。闲暇之余，他会参加一些派对，认识一些朋友。作为一名熟练的拳击手，他认识了汤姆·伊根，两人在实战训练时，康纳对 MMA 的兴趣被点燃，慢慢的也去到了伊根所在的俱乐部开始训练，师从教练约翰·卡瓦纳，
这位至今仍是喀纳教练团队的重要成员，而汤姆·伊根也成为爱尔兰历史上第一位 UFC 选手。虽然职业生涯七胜五负，仅打了一场 UFC， 并且以失败告终，但汤姆·伊根仍然作为爱尔兰 UFC 第一人和康纳引路人被人所铭记。或许水管工有太多的早起了，他实在受够了水管工的日子，这不是自己想要的生活。在自家三层的阁楼上，他跟父亲发生了激烈的争吵，父亲甚至说要给他10000块钱，让他继续学徒生涯或者去上个大学。但康纳有自己的想法，他想做职业拳手，想做出一番成就，想在25岁之前成为百万富翁。父子两个总是争吵不休，有时甚至会爆发一些肢体冲突。最终老托尼选择了妥协，康纳赢得了这场父子之间的战争，开始了艰难的寻梦之旅。而这趟寻梦之旅中，康纳在派对上认识的一个女孩充当着至关重要的角色。注意看，主持人轻轻推开康纳，将话筒递给了时尚性感的红衣女子，今天的主角。她获得了都柏林时尚大奖中的最时尚新人奖，当天的风头甚至盖过了亿万富翁嘴炮康纳。她就是康纳的未婚妻二把手迪·德弗林。德弗林15岁辍学，开始自谋生路，做过模特、服务员等多种工作。20岁时遇到19岁的康纳，一个厌倦工作的水管工学徒。第一次的见面，德弗林觉得这个年轻人非常幽默，非常有个性。第二次见面，中间间隔了好长时间才收到康纳的邀请。他刚开始以为康纳对自己不感兴趣，却不知道康纳为了准备两人的约会经费花了多少时间。像大多数热恋的男女一样，你浓我浓，爱情的小火苗在两个寻梦的年轻人中慢慢滋生。当倔强的康纳打算走职业拳手的道路时，和父亲爆发了激烈的冲突，不得已搬出安乐窝到外面租房子。有支出无收入的日子过得很是辛苦。康纳和母亲商量能不能回家住，母亲说你要承担水电杂费，康纳说可以，先住一个月吧。就这样，他又在老妈的房子里住了3年，虽然不会像以前被房东赶了，吃饭的问题还是需要解决。康纳放弃脸面申请了救济金，每周188块，女友德弗林打了3份工来支撑康纳的梦想，负责他的饮食起居和训练计划，甚至司机。很多人嘲笑康纳是靠女人生活的软蛋，康纳一点都不在意，他知道以后他会百倍千倍的还给对方。多年后，康纳功成名就，给德弗林买了豪车、名表、签名包包，让德弗林参与到自己的商务管理团队中。康纳说，我特别相信一句话，每个成功的男人背后都有一个女人，毫无疑问，迪就是那个默默支持我的女人。这个世界上比我更有信心的就是她，她永远相信我无所不能。哪里有惊天地泣鬼神的爱情，只不过是一个乐于奉献，一个乐于感恩。如今的二人育有3个小孩，相遇相知10几年，豪宅、游艇、直升机、豪华派对，过着富足且奢侈的生活。最难忘的日子是在刚相识的时候，德弗林开车接送康纳到拳馆去训练。行驶在车辆稀疏的马路上，德弗林一边开车一边静静聆听康纳的宏图大梦，频频点头并且深信不疑。多年后，这个少年顽强地做到了他所说的一切。如果太阳底下有人给你打伞，说明你成功了。康纳对于成功的定义简洁明了，非常有画面感，给足了年轻人努力奋斗的理由。但年轻的康纳对于成功的定义没有这么具体，他只有一个目标，吸引 UFC 的注意，打进 UFC， 然后在25岁之前挣到100万。为了这个目标，康纳进行了疯狂的训练，周六15个回合实战，周日力量和心肺功能训练，周一柔术训练，早上10个回合，晚上8个回合，周二实战9个回合，还要做到每回合都赢。康纳清楚认识到，格斗训练不是2周、3周或者是几个月的事情，而是一辈子的事情。他把自己的身家性命全部放到格斗上面去了，甚至有些上瘾。没有训练的时候，他会浑身不自在，总感觉缺了点什么，仿佛在寻找一个温暖的避风港。只有到了训练馆，才能有安全感。也只有在训练的时候，脑袋不会胡思乱想，不会想账单的事情，不会想梦想没有实现的惨象。格斗给了康纳逃避现实的机会，也给了他征服现实的勇气。2007年的某天，刚刚训练一周的康纳走上了业余比赛的擂台，一个在体育馆搭建的临时帐篷里。还没钱买格斗短裤的康纳身着沙滩裤就上了场，他将所有对生活的不满通过拳打脚踢释放了出来，很快赢得了战斗，高兴的又蹦又跳。赛后卡瓦纳教练批评了他，说你不能这么做，你的对手受了伤，而你却在疯狂庆祝，再这样就不能让你比赛了。康纳虽然满口答应，但性格这样的他又怎能听得进去这样的建议。这场比赛后，康纳下定了决心，格斗就是这辈子要做的事情了，谁也改变不了。康纳赢得比赛，对着镜头大喊，我就是未来。
抱着这样的信念，康纳在生活的反方向拖拽下前进的动力有了强大支撑。2008年3月8日，康纳开启了职业生涯第一场比赛，对手在坚持了一个回合后，第二轮仅过8秒便缴械投降。不到两个月，康纳又在第一回合拿到了第二胜。又过了一个多月，康纳的第三场比赛被一个地面高手降服，首场败绩。这场比赛之后，康纳沉寂了5个多月才开始下一场比赛。通往梦想的路上，每个人都有自我怀疑的瞬间，强如准爆康纳也逃不过摇摆的时刻。2009年一整年，康纳没有参加比赛，二是刚出头的年纪，只是一心觉得最终的归宿会是 UFC 冠军，但这条路太难走了。生活似乎像一块海绵床垫，总是会催促你躺下来休息一会儿，不要那么拼命。短暂的休息会让你容光焕发，时间一长就会陷入到颓废的温柔乡里不可自拔。好在有亲朋好友的鼓励，母亲直接拿起电话打给卡瓦纳教练，让他劝说康纳回去训练。他不想让康纳之前的努力付诸东流。卡瓦纳教练一番谆谆教诲，让这位不想工作、不想找个老板、不想早起，却仍然怀抱着格斗梦想的年轻人，又重新走上了通往成功的大道上。康纳接着又打出了8胜1负的战绩，2011年甚至打了5场比赛，有一场比赛仅仅用14秒钟就结束了战斗。从2008年第一场职业比赛开始，5年时间，康纳从一个没钱买格斗短裤的穷小子，拿到了龙中勇士的羽量级和轻量级双料冠军，成功引起了 UFC 的注意。爱尔兰这个比重庆还小10000平方公里的地方，因为嘴炮康纳的出现为更多人所熟知。自称有爱尔兰血统的 UFC 总裁白大拿，专程飞到都柏林，跟拿到龙中勇士轻量级和羽量级双料冠军的康纳见面，两人谈笑风生，甚至开跑车一起兜风。在签下合同的2个月后，康纳迎来了 UFC 首秀。2013年4月6日，在支取了自己的最后一笔救济金后，康纳和团队成员飞往了瑞典斯德哥尔摩，迎战美国人马库斯·布里吉。马库斯刚刚获得了2连胜，风头正盛，正向自己的第三胜进发，无奈遇到冲劲更足的康纳，仅仅1分多钟，比赛就结束了。康纳高举双臂，张开手掌，就像冰人查克·里德尔那样。这也是康纳的第一次 TKO。 比赛后，康纳拿到了6万美金的花红还有薪水，他说他再也不用去领救济金了。 What the fuck's going on, to be honest, right? Just last week I was collecting the social welfare, I suppose I'm just gonna tell them to fuck off. I'm just thinking of what I'm gonna spend on, you know? 而失败的马库斯从此一蹶不振，此后的7场 UFC 比赛只赢了其中的一场。那场比赛对阵的是中国第二位签约 UFC 的哈萨克族选手吉马培克。康纳的首秀胜利在爱尔兰引起了巨大震动。上次爱尔兰签约 UFC 汤姆·伊根唯一的一场比赛还没有获胜，穷得连尿壶都买不起。一周前还领救济金的康纳，让更多的人知道了爱尔兰的存在，也拥有了大把大把的金钱。有人说金钱应该花费在精力而不是物质上面，康纳会说去他的，物质就是我的精力。他买衣服、买表、买车，给自己也给家人，精神和物质他都要有，要的就是一石二鸟，而这一切也仅仅只是开始而已。Conor McGregor, yeah, Conor McGregor, Conor be awesome, Conor McGregor, Conor McGregor. Your guys talk too much. 在 UFC 有个说法，跟康纳打一场比赛，那个夜晚就相当于红内裤之夜。争取红内裤之夜的明星太多了。这其中或许对于天佑或者威来说有着超越红内裤之夜的非凡意义。2013年8月17日康纳的 UFC 第二战，对手本来是英国选手安妮奥格尔，这哥们的 UFC 履历1胜5负，本来对于康纳来说这是一场简单的比赛，但由于对手因伤退赛，康纳对上了天佑麦克斯霍洛威。虽然康纳兵不血刃，3回合一致判定获胜，这也是康纳职业生涯唯一一次一致判定，之前的13个胜场都是以终结对手结束比赛，从来没有进入过第三回合。击败霍洛威之后，康纳膝盖前交叉韧带撕裂，需要做手术，这也让康纳在长达10个月的时间内无法参赛，即使痊愈后也为后来的再次受伤埋下了伏笔。而霍洛威在对阵康纳之前的战绩是3胜2负，并不怎么突出，败给康纳后却仿佛打开了任督二脉，5年时间13场不败，获得过临时冠军和正式冠军各一次，还卫冕了2次羽量级冠军。而最近的7场比赛，霍洛威输掉了其中的4场，其中3场是冠军战，输给了亚历山大·沃尔卡诺夫斯基。跟大帝的比赛，如果说前2场还有便宜可占的话，第3场比赛真是输得一点脾气都没有。霍洛威再次校正康纳，第一层名义是复仇，第二层名义是金钱大战，在这2层之外，或许还有再次拿到连胜或者冠军的隐喻在里边。最近孙亚东和燕小南都领衔了自己的头条主赛，孙亚东是在进入 UFC 后的第11场比赛取得这样的机会，燕小南是第9场比赛。
而对于康纳来说，似乎有特殊的好运，进入 UFC 的第三场比赛就开始了自己的头条主赛，比赛地点还是在自己的家乡都柏林。2014年7月19日，伤愈复出的康纳开始了头条主赛，原来的对手赫尔米勒以手指受伤为由缺席了比赛，巴西选手蒂亚戈·布兰道顶替出战。这位终极斗士14胜出的选手拿到了当晚终极斗士羽量级锦标赛最佳比赛和最佳降服，获得了$80,000。最先想到的是给老妈买个房子，但这位孝子对阵康纳时却没有那么幸运了。在家乡近10,000名拳迷面前，康纳在第一回合4分多钟结束了战斗，还赢得了当晚的最佳表现，拿到了$50,000花红。康纳还说出了那句有名的名言，这场比赛过后，康纳和 UFC 老板罗伦佐·费尔蒂塔见了面，并重新签订了一份多场比赛合同，基本薪水也大大提升。同年9月27日，康纳遇见了日后与他相爱相杀的选手钻石达斯汀·普瓦里尔，此前在羽量级8胜2负，从来没有被 KO 过。面对康纳的左手重拳，在不到2分钟的时间便缴械投降，这也是钻石第一次被 TKO。 虽然有人认为康纳有2记重拳打到了钻石的后脑勺属于违规，但现场裁判显然不这么认为，还给了康纳最佳表现，第二次拿到了$50,000花红。本场比赛过后，钻石普瓦利尔离开羽量级，开始在轻量级战斗。2014年康纳2次比赛总时长不到6分钟，拿到了2次花红， UFC 4连胜。此时的康纳也才26岁，他努力训练，一直对自己抱有信心，而生活与格斗给予他的在2015年得到了集中爆发。给大家看看什么叫真正的凡尔赛。康纳团队在豪宅里静静等待客人的出现，有人忍不住问了句谁要来，德弗林说康纳的体能训练师希特施瓦辛格刚好跟他一起过来，房间里充满了欢乐的气氛。2015年是康纳的奇迹之年，1月18日，康纳第二次头条主赛对阵丹尼斯西佛，第二回合康纳 TKO 获胜，拿到了 UFC 生涯第3次最佳表现奖，再加上出场费与获胜奖金，当晚已有$200,000收入囊中。两年的 UFC 打拼，康纳从一个领取救济金靠女友生活的爱尔兰软饭男，一跃成为 UFC 炙手可热的耀眼明星。他获得了挑战冠军的机会。这场比赛获胜后，康纳激动地翻越八角笼，冲着10年不败的何塞·奥尔多大声怒吼，一副要把对手撕烂的架势。半个月后， UFC 官宣康纳和奥尔多的冠军战时间定到7月11日。联盟认为这场比赛会超过预期，因此增加了宣传预算。从3月20日开始了12天的世界巡回发布会，从巴西里约开始到爱尔兰都柏林，12天时间历经5个国家8个城市。然而6月23日奥尔多团队传出国王训练时肋骨骨折，退出了比赛，由当时排名第一的查德·门德斯代替，两人一起争夺羽量级临时冠军。尽管如此，康纳还是不被看好的一方。备战的日子里，康纳膝盖受伤，施瓦辛格亲自过来看望，并表示比赛时会去现场看。送走施瓦辛格后，康纳和德弗林感觉难以置信，不相信这一切都是真的。7月11日 UFC 189康纳对阵门德斯，这场比赛有16,000多人观赛，创造了门票$720万的美国综合格斗记录。这场比赛康纳多次被摔倒，眉弓还被肘击开了花，但还是在第二回合重拳 KO 了门德斯，拿到了羽量级临时冠军金腰带。赛后康纳激动地跟德弗林拥抱在一起，还有自己的家人。这一路走来，别人看到的是风光无限，只有自己和家人知道这其中的不容易。虽然是临时冠军，但康纳留下了激动的泪水，他说自己这一生从来没有这么激动过。康纳太会了。 UFC 280引进奥利维拉对阵马哈切夫的比赛热度越来越高，康纳在推特上发文挑逗奥利维拉，跟我打的巴西人都被我 KO 掉了，奥利维拉跟我打的话也不例外。考虑到奥利维拉曾多次叫人过康纳，这份推文又让无数网友引发联想。其实康纳 UFC 14场比赛总共打过2个巴西人，一个是第一次头条主赛对阵的蒂亚戈·布兰道，另外一个是冠军战对手国王何塞·奥尔多。与布兰道的比赛是康纳的第3场 UFC 比赛，第一回合 TKO 对手获胜，与国王何塞·奥尔多的比赛更是充满了奇幻色彩。康纳 UFC 第5场比赛获胜后取得了冠军挑战权，面对10年不败、18场连胜、第一个并且7次卫冕羽量级冠军的国王何塞·奥尔多，康纳表现出了强大的侵略性，不仅在赛后疯狂叫嚣，在发布会上更是跟奥尔多玩起了心理战。当康纳双脚放在桌子上故作轻松时，奥尔多有样学样，也把双脚放在了桌子上。康纳趁机拿起了国王的金腰带，一副已然夺冠的样子，奥尔多被弄得不堪其恼。原定的比赛是7月11日，还有3周时间，奥尔多因伤要退出比赛。尽管医生出具的体检报告说肋骨没有太大问题，可以出战，
但阿尔多还是选择了退赛。康纳战胜顶替阿尔多的门德斯后，积极备战阿尔多。赛前发布会上，康纳一改往日的嚣张气势，显得很平静。冠军将会换人，十年不败唯一的羽量级冠军和在阿尔多倒下了，人们会怎么说？2008年，康纳梦想成为世界冠军，连喝水的壶都在时常提醒自己，七年后康纳的机会来了。卡瓦纳教练说，阿尔多顶不过两个回合，实际的情况是阿尔多仅仅坚持了13秒，第二个羽量级冠军就此诞生。康纳说，这就是历史，我死后会流传很久，这个故事会一直流传下去。康纳和奥利维拉的故事会不会发生呢？要问康纳职业生涯遇到最难缠的对手是谁，康纳的答案是小麻。2015年12月19日，小麻战胜了王强后校正了康纳。小麻也没有想到，这次臭名昭著的校正真的配上了臭名昭著。进入 UFC 前，康纳曾经获得过 CWFC 羽量级和轻量级双料冠军，成为获此殊荣的第一个欧洲人。在战胜阿尔多拿到 UFC 羽量级金腰带后，康纳想重拾这一荣耀，再拿到轻量级金腰带，于是频频向金腰带持有者多斯安乔斯发起挑战。最终 UFC 安排两人2016年3月5日 UFC 196的对决。赛前11天，由于多斯安乔斯受伤，校正过康纳的内特迪亚兹被拉来救场。原本要去墨西哥旅行的小麻，看在出场费奇高的面子上，答应了本场比赛。由于时间紧迫，小麻没有时间减重，双方协议在次重量级进行比赛。这就意味着康纳要跨两个量级跟小麻比赛。康纳这样说道，格斗世界有很多没胆的懦夫，不敢冒险的人绝不会攀登上高峰，饥渴的野兽才不管谁挡了自己的道。最终比赛在第二回合以康纳被小麻裸脚结束。小麻的赛后采访更是让他声名大噪。You just shook up the world. How's that feel? Hey, I'm not surprised, motherfuckers. 康纳迎来了 UFC 生涯首败，但他很坦荡地接受了这次失利。这是一次能量之战，我的能量效率低下，他做得很好。即便输掉比赛，康纳还是拿到了100万美金的出场费。赛后几个小时，康纳申请了复赛。鉴于一番战良好市场反应，联盟很快撮合了二番战。原定于7月9日举行的二番战，因康纳未能履行媒体推广义务而被推迟到了8月20日举行。赛前两天的发布会上还产生了一个小插曲，康纳迟到，大拿在小麻一个人的情况下开始了新闻发布会。康纳来了以后，小麻直接走人，两人团队发生口角，进而引起扔水瓶大战，德弗林还被扔到了手臂。这也为康纳一定要拿下比赛积攒了力量。比赛当日，两人再次在次重量级进行比赛。康纳把上次的失败归结于体重未达标和没有进行针对性的训练。这次调整后，三个回合结束，康纳以多数判定赢得了比赛。这次比赛打破了两人一番战保持的 UFC 历史上按次付费销售最高纪录，购买次数为165万。多年后，在小麻的 UFC 合同最后一场比赛战胜叶莫·弗格森后，康纳高度赞扬了小麻，还表示三番战会发生。你们觉得还有戏吗？某专业媒体网站统计，在众多 UFC 男选手中，只有两位获得过两次年度选手，一位是乔恩·琼斯，另一位就是嘴炮康纳。康纳的2015年战胜了丹尼斯·西佛、查德·门德斯和何塞·阿尔多，拿到了临时冠军和正式冠军。2016年，康纳超越自我，创造了历史，成为第一个在两个量级同时拥有金腰带的选手。2016年3月5日，在和小麻一番战中输给对手，没过多久，两人7月份的二番战便成为各大媒体的头条新闻。但在4月19日，却传来了康纳想在年轻时退役的消息，引起了轩然大波。而在联盟后来进行了澄清，康纳未尽到媒体推广义务，与小麻的二番战推迟到了8月份。多年后，有选手效仿康纳，也发文称年轻时退休，只是没有造起一点波澜。8月20日 UFC 202与小麻二番战，康纳多数判定获胜，成功复仇。赛前发布会因康纳扔水瓶事件被内华达州体育委员会罚款15万美元，导致康纳下决定再也不在该州进行比赛。11月12日 UFC 205，康纳对阵埃迪·阿尔瓦雷兹，首届百雷特轻量级冠军，从多斯·安乔斯手里拿到 UFC 轻量级冠军金腰带的人。第一回合，康纳击倒阿瓦三次，第二回合连续四拳 TKO 对手，带走比赛。本来是羽量级冠军对阵轻量级冠军的巅峰对决，却成了单方面的碾压，康纳成为同时拥有两条金腰带的第一人。虽然这一成就仅仅保持了14天的时间，两周后康纳的羽量级腰带因为一年没有参加羽量级比赛被联盟剥夺，国王何塞·阿尔多又重新成为正式冠军。这个当年领低保过日子的无保户一跃成为炙手可热的格斗巨星。正当人们讨论康纳的格斗生涯将会达到怎样的成就的时候，他却开辟了另一条道路，完全出乎所有人的意料之外。
仔细看，这条鳄鱼皮腰带上镶嵌了3600克钻石、600克蓝宝石、160克祖母绿和 1.5 公斤的24克拉黄金，它就是嘴炮康纳和梅威瑟所要争夺的金钱腰带。2016年11月12日 UFC 205，康纳拿到第二条金腰带后，有将近2年的时间没有回到八角笼，除了迎接第一个孩子的出生，准备自己的威士忌生意外，与梅威瑟的金钱大战占据了这2年的主要时间。成功的开创者从不循规蹈矩，拳击已经有100多年的历史， UFC 的产生才20多年，顶级拳击手的出场费比综合格斗明星高太多了。作为 UFC 当红炸子鸡，康纳有赚取更多钱的愿望， UFC 也在积极斡旋这件事情。最终康纳与梅威瑟的比赛在2017年8月23日打响。这件开天辟地的事情在 UFC 发生，其实有两个潜在的推动因素。其一，2016年7月份 UFC 卖给了奋进娱乐集团，从200万美元接手，经过20多年的经营，转手卖到40个亿，这笔钱任何一个拳手都是无法赚到的。康纳作为联盟的门面，也看到了资本的力量，想从联盟要一些股份并没有成功。或许有 UFC 出于奖赏康纳的目的，使得比赛向成功的方向发生。其二，白纳拉在发迹之前曾经做过服装厂老板，他当时请了个代言人，正是刚从业余拳击转战职业拳击的梅威瑟。梅威瑟前四场职业比赛都是穿的白纳拉厂子的衣服，以至于梅威瑟说白纳拉曾是他的拎包小弟。有这层关系在，再加上 UFC 和 WBC 对金钱的渴望，终于促成了比赛的发生。虽然有很多专家说这是一场玷污拳击界的活动，却创造了巨大的影响力。梅威瑟被外界一致看好，赔率更是达到了-1000。虽然最后康纳在第10回合被 TKO， 不过整体表现也确实可圈可点。拳王富尔曼对这场比赛也大加赞赏，认为那些批评的专家应该道歉。丹尼尔·科米尔更是直呼康纳像冠军一样战斗，我们为你骄傲。据报道，梅威瑟从这场比赛中赚取了2.8亿美元，康纳赚了1.3亿美元。这场金钱大战后，待康纳再回到八角笼，轻量级已是另一番天地了。这可能是 UFC 历史上唯一一次没有获胜选手在场的颁奖仪式了。获奖者哈比布在保安的簇拥下匆匆离开体育场。康纳和小鹰这场 UFC 最大冲突如何从产生到喷发呢？要知道他们曾经还是不错的朋友。这张照片拍摄于 UFC 178，康纳战胜钻石后，时间是2014年9月，康纳在羽量级，哈比布在轻量级，他们互相欣赏，还相约一起训练。后来哈比布踏着连胜的脚步，梦想着早日拿到冠军挑战权。康纳13秒战胜何塞奥尔多后，又跟小麻在次中打了两场比赛，后来直接跑到轻量级与艾迪阿尔瓦雷兹完成了一场红内裤之夜，拿到了轻量级冠军。这让哈比布很不服气，辛辛苦苦打拼那么多年，让康纳插了队。后来康纳跨界打了一场拳击赛，直到2018年4月7日联盟剥夺了康纳的轻量级冠军，哈比布战胜亚昆塔成为轻量级正式冠军。叶猫福格森曾经与小鹰有过5次约战都没有成功，双方互有原因，叶师傅的临时冠军也被剥夺，失去了冠军挑战权。康纳的训练伙伴阿尔乔姆洛伯夫公开批评过小鹰哈比布，说他喜欢退赛，而康纳是来者不拒。2018年4月3日，落单的洛伯夫在一家酒店被小鹰的团队围攻，还被打了耳光。两天后 UFC 233宣传活动，康纳带着团队袭击了小鹰乘坐的运动员大巴，很多运动员因此受伤。后来康纳到警察局自首，在交了50,000美金保释金，并参加了5天的社区服务和愤怒管理课程后，事情才告一段落。2018年10月6日，哈比布在第4回合降服康纳，赛后余怒未消的小鹰跳出八角笼，直奔康纳边角迪隆丹尼斯。据报道，丹尼斯曾对小鹰大喊大叫，这一举动迅速引发了连锁反应，造成了 UFC 历史上最大的冲突。小鹰情绪平复后跟大拿要腰带，大拿说现在给你，可能你不会安全的出去。小鹰在观众的热情招待中离开了体育馆，只留下主持人巴佛尴尬地宣布了比赛结果。这场比赛后，小鹰被禁赛9个月，罚款50万美金，康纳被禁赛6个月，罚款50,000美元。然而在禁赛期间，康纳又在社交媒体上第二次宣布了退役。30岁后的康纳真的太飘了吗？2018年7月14日是康纳的30岁生日。在此之前，康纳的人生故事讲述的是一个曾经一无所有的爱尔兰穷小子，一直坚信自己的目标，为目标不懈努力奋斗，娇妻傍身，不离不弃，最后功成名就的励志传奇故事。短短几年时间，从双料冠军到金钱大战， UFC 缔造了一个麦格雷戈传奇，康纳也将 UFC 带入了一个新的高度。虽然康纳一直以桀骜不驯、口无遮拦而臭名昭著，但30岁之前的康纳也仅限于嘴炮，一直在打嘴仗。30岁之后的康纳，人生列车似乎有点脱轨，正向着一个未知的方向加速。
先是从超速驾驶被吊销执照6个月，罚款1000欧，再到酒吧打架，从轰动全球的袭击运动员大巴到与小英赛后打架，后来又发生了抢夺粉丝手机并毁坏的恶性事件。更为离谱的是，根据《纽约时报》报道，康纳在2019年3月正在接受爱尔兰警方调查，有人指控他在3个月前在一家酒店对一名妇女进行了侵犯。2019年3月26日，康纳在社交媒体上发文，表示他已经和综合格斗彻底告别，把精力放到他的威士忌酒生意上。这是康纳的第二次退役，尽管很多人相信30岁的康纳正是当打之年，合同也没有到期，虽然赚了很多钱，但也不会真的告别八角笼。白大拉说，他知道我喜欢他，他现在有很多钱，如果他想退休，那是他的决定。如果你想拥有公司的股份，就应该出钱来买，不过估值应该相当巨大。无论康纳是否拿退役做威胁索要 UFC 股份，我们不得而知，但有一点是确定的，这份声明中提到的威士忌酒的生意，康纳真的去做了，而且还做得红红火火。打工就不可能打工的，这辈子不可能打工的。还有康纳清楚的知道，仅仅作为一个拳手是无法满足自己的野心的。2018年，康纳在福布斯最有钱运动员排行榜上名列第四，到了2021年，康纳以年收入1.8亿美金位列第一，其中1.58亿来自于八角笼外，绝大部分来自于他的威士忌生意。体育明星做酒的例子很多，贝克汉姆、迈克尔·欧文都染指过威士忌，唯独康纳做到了福布斯排名第一。究其原因有以下4点：第一，康纳的发迹史深深根植于本国文化，一个来自于爱尔兰的格斗巨星推广爱尔兰威士忌名正言顺。康纳从2008年进入综合格斗行业，也正是爱尔兰经济低迷时期，康纳的成功带给了人们希望与热情。当爱尔兰国旗飘扬在 UFC 赛场，品牌的植入也就潜移默化深入人心。第二，和正确的人做正确的事情，如果康纳大权独揽，肯定不会成功的。和他合作的人有他的经纪人，全球知名体育经纪公司 CEO 奥迪阿塔尔负责体育圈的营销，多位 UFC 运动员代言了 Purple Tail， 再有全球烈酒行业的资深专家肯奥斯汀负责传统渠道，康纳负责品牌推广，各司其职。第三，康纳的卖艺宣传，康纳的推广不仅仅是拍个广告说几句吉祥话的宣传，而是深入骨髓的要把这件事情做成功。早年在与梅威瑟的金钱大战时，他就开始在新闻发布会上卖力营销自己的威士忌，虽然一年后 Purple Tail 才正式上市，与小英的比赛发布会上劝小英喝酒也成了最有争议的营销话题。无论是柯南秀还是肥伦秀，都不忘记推广自己的酒，跟顶级客户、供应商甚至消费者都推荐自家的酒，直至发生了酒吧殴打70岁老人的事情，才结束终端消费者的推销活动。第四，落袋为安，现金为王。虽然康纳最近4场比赛只赢了其中的一场，但 Purple Tail 的销量却在第一个财政年度销售额超过4000万美元。2019年，公司声称在美国创造了超过10亿美元的销售额。2021年3月，著名的墨西哥 Beko 公司收购了康纳三人组的 51% 股份，据悉花了6亿美元。康纳的 1.58 亿美元收入大多来源于此。康纳接受采访时说，找到你的激情，追逐你的梦想，无所畏惧，相信自己，永远不要放弃这种心态，与合适的人相处很重要，尤其是那些真正相信你并希望你成功的人。光王泰森·富里为他助阵，有人充会员请病假来看他的回归战，结果仅仅用了40秒比赛就完了。在输给小英哈比布15个多月后，康纳重回八角笼，在次重量级对阵牛仔塞罗尼。这位在职业生涯打了55场比赛，无论何时无论何地他都会答应对手，一直被誉为综合格斗界的劳模。彼时的牛仔还以23次和16次保持着 UFC 最多胜场数和终结数。对于这样曾经的冠军挑战者，康纳又面临升入到次中挑战，人们有理由相信这场会像康纳和小麻的比赛一样精彩。赛前发布会上，康纳一改往日的嚣张气焰，热情赞扬了牛仔，主动点头致意并握手。2020年1月18日 UFC 246，进化了的康纳开发出健壮的技能，开场便让牛仔鼻子流了血。随着牛仔一记高扫不中，康纳送还一记左腿高扫，击倒牛仔后一顿乱拳，裁判叫停了比赛，时间仅仅过了40秒，康纳也成为第一个在羽量级、轻量级和次重量级都有终结记录的选手。这场比赛 PPV 卖出了100万份，据悉康纳获得了上亿酬金。赛后康纳兴奋地大喊， I'm a baby and anyone that is a melody fools can get it， 发誓要在2020年打上3场比赛的康纳，由于疫情的原因不得不终止这样的计划。在整个格斗界都在静静等待比赛消息的时候，康纳明显有些厌倦这些等待了。6月6日，康纳在社交媒体上发文第三次声明退役。对于这样狼来了的剧情，粉丝们知道康纳还是会回来的，他忘不了八角笼。果然一年后康纳再次回归，只是
他没想到的是，那场比赛却成了他的滑铁卢。50万美元给你是情分，不给你也是本分。康纳第三次退役后又表达了复出的愿望，原本有想法跟普瓦利尔来一场慈善表演赛。七年之前，两人曾在羽量级有过一次交手，青色的钻石第一轮不到两分钟就被康纳 TKO 结束比赛。七年之后，两人的慈善表演赛新闻一出，反响巨大，曾经的钻石已经拿到过轻量级临时冠军，也成为了冠军挑战者，而康纳更是豪夺羽量级和轻量级两个量级金腰带，还打了一场金钱大战，成为 UFC 票房号召力最强的选手。两个人慈善赛的想法很快变成了 UFC 257头条主赛。 UFC 257之前，两个人还曾是不错的朋友。赛前，康纳说要向普瓦利尔的 Good Fight 基金会捐赠50万美元，发布会上相拥合影，拳台上有握手之意。普瓦利尔在第二回合 TKO 康纳后，赛后主动跟康纳握手，还向康纳讨要威士忌。赛后，普瓦利尔妻子更是专门到更衣室感谢康纳的捐赠，两者的战绩也来到了1-1。赛后，两人握手之意，康纳说还会有三番战。几周后，普瓦利尔说康纳的团队已经拒绝回复关于捐赠的邮件。康纳团队也发文称，普瓦利尔和他的团队尚未说明他们正在等待有关基金会资金将用于何处的细节。又过了几周，康纳团队向路易斯安那州拉菲特的阿卡迪亚男孩女孩俱乐部捐赠了50万元美金。这个慈善基金会的所在地正是普瓦利尔土生土长的地方。至此，两人的梁子算是越结越深。二番战后，康纳的右腿有些受伤，被医疗停赛了6个月。没想到的是，三番战后左腿直接断了。 UFC 264 赛前白大拿笑面如花，赛后却阴沉着脸一言不发。康纳和钻石曾经还是不错的朋友，二番战称重前发布会合影留念，康纳还帮忙推广钻石的辣酱。赛后虽然右腿受伤，依然彬彬有礼握手致意。虽然看起来像是老板和员工的对话，康纳和钻石的二番战是康纳带着钻石飞的，钻石也坦诚与康纳的比赛挣到了很多钱。二番战后，因为慈善捐款的事情，二人在社交媒体上大打口水战，最终矛盾不可调和。本来康纳不想再给钻石红内裤之夜的机会，但复仇的心是按捺不住的。二番战后6个月，三番战正式打响。赛前发布会，康纳上来的第一件事就是把钻石的辣酱从桌子上扔了出去，一直在挑衅钻石。对视环节，康纳抬起左腿踢向了钻石，白大拿赶紧拦住，幸好没踢到。白大拿心里暗喜，康纳真是太会演了，这次又要大赚一笔了。称重对视环节，康纳也把狠话说到了极致。2021年7月10日，康纳与钻石三番战，赛前的剑拔弩张在这一刻得到了释放。比赛开始后，康纳一个神龙摆尾开场，主动施加压力。第一回合后，康纳两次断头台，让粉丝们认为康纳终将夺回自己失去的一切。顽强的钻石却都逃脱了出来。第一回合快结束，再一次换拳时，康纳倒地不起，钻石趁机补以数拳。铃声刚好走完，第一回合结束。只是这个时候，人们发现康纳的胫骨已经骨折，医生叫停了比赛，判罚钻石 TKO 获胜。尽管腿断了，但康纳坚定地表示这还没有结束，恩怨可能还没有结束，但麦格雷格的职业生涯却要暂停一段时间了。钻石胜利后，大摇大摆学起了康纳走路，一副嘲讽的意味，以至于卡文顿赛后谈到他说钻石不知道感恩，康纳给了他赚大钱的机会，他还要嘲讽别人。至于白大拿，赛后直接拒绝跟钻石握手，一脸阴沉的走出了八角笼。